实验二之一，气体的制造与性质。实验目的：如何利用气体的性质鉴定未知气体的种类。实验器材：一，35%双氧水，约10毫升；二，二氧化锰，半匙；三，小苏打粉，2匙；四，食醋约10毫升；五，线香1支；六，澄清石灰水约50毫升；七，250毫升吸氯瓶2个；八，滴管2支；九，单孔橡皮塞2个；十，计头漏斗2支；11，橡皮管2条；12，广口瓶2个。